再来看的这是民进党历史提告的这个过程画面哦。要提告什么人呢？就是民进党的黄国昌啦。黄国昌之前咧开会是国防委员会19号开这个机密会议啊。不过开会过程当中，伊人煞总无去，而且是炸资料无去，所以即马民进党怀疑啊，伊是炸出去偷翕哦，要做记录，所以即马地检署来提告。所以黄国昌作何感想呢？伊讲要告，互恁告啊，反正到时阵啊，若无起诉，我看恁免啊面对。立法院民进党团书记长陈培祖今仔日协同律师赶去北检，针对黄国昌将国防外交委员会机密资料炸出去1份19秒，因代表民进党团来告发。是什么原因你会突然在楼梯的转角，或是你已经下到1楼，你才突然想到啊，我手上有机密文件，我要刻意的怀疑，这就是一个刻意蓄意的预谋的动作，要把机密文件带出去，做任何的事情，他自己必须公开说明。要请检调介入正班调查，敢有用手机啊过翕过？民进党团正式告发黄国昌涉嫌违反国家机密保护法、甲刑法的盗窃国防秘密罪，恐吓将会封关超过1档，较无适当的有期徒刑。啊，那伫摄影机的时间，迄关键的42秒，到底会当翕偌济相片？高雄市基进党的议员张博勇也实际测验。时间1分1秒地过，拍伫涂骹1张2张赶紧翕，就算手酸也是袂当停。12秒之内，快速的话可以连拍3、7张照片，而且还可以从从容容、游刃有余的走出去。调监视器后，民进党立委沈碧雄也当来现场目击当时的情景。民进党立委吴思瑶也质疑，伫楼梯的死角停留，目的到底是啥？等到检察官的不起诉处分做出来了以后，他们被狠狠打脸的时候，千万不要躲起来哦！我的奉劝是啊，在立法院里面好好该做一个立委该做的事情。针对黄国昌将机密报告炸出去会议室这件代志，双方已经玩过了讲啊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